者林金若台北报道，邵宇维出席手表品牌 Daniel Wellington 旗舰店开幕活动。他说自己很喜欢买表，但从来没戴过情侣表。虽然和绯闻男友张立昂多次被拍到同游，但他打死不认。面对媒体不断追问，他强调：“我今天单身。”邵宇维出席 Daniel Wellington 旗舰店开幕，记者陈一宽社。他说自己在感情上很迟钝，很难察觉男生对他是不是有好感，即使对方说出我喜欢你，他仍会怀疑对方是不是对每个女孩子都这么说，因此追他的男生很辛苦。问他张立昂花了多久时间追他，他迟疑很久表示，这你要去问对方。邵宇维出席 Daniel Wellington 旗舰店开幕，记者陈一宽社。他说自己不爱戴情侣表，也不爱穿情侣装，如果真的要和另一半在穿着上搭配，顶多穿风格相近的衣服。至于张立昂喜欢什么风格，他爽快回答不知道。邵宇维出席 Daniel Wellington 旗舰店开幕，记者陈一宽社。